马上要过年了，年夜饭上做一道这样的福运八宝饭，祝福来年五谷丰登，福星高照。糯米和黑米按2:1的比例混合，淘洗干净后加水浸泡一个晚上，再倒入电饭锅，加与糯米齐平的水，按煮饭键煮熟后趁热放猪油和白糖，甜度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调节，搅拌并混合均匀。再准备一个干净的碗，碗中刷一层植物油，先铺一层米饭，压成中间低四周高，再放一块红豆沙，用勺子压平压实，继续往上铺米饭，一边铺一边压紧压平，找一个平盘将压好的米饭倒扣盘中，准备配料葡萄干、玉米粒、红枣和枸杞，独自摆中间，玉米粒为一个花边，红枣和葡萄干贴周围，水开后上锅蒸半个小时，出锅啦，一道寓意吉祥好快又好吃的八宝饭就上桌啦。